客官里边请，小新给您说电影。今天小新带大家看一部描写严重精神分裂症患者世界的电影《血色孤语》。男主渐渐是一家物业公司的装卸工，看似正常的他，实则患有严重的精神分裂症。他的人格被分裂为了一只猫和一只狗，猫代表了他心中的恶魔，狗代表了他自身的良知。这一猫一狗就是渐渐唯一的朋友，他每天都会和他们闲话家常。一天，公司筹划团建活动，经理问大家有什么建议。财务部门的木瓜姐姐建议，我们在公司的走廊跳舞如何？跳舞会不会略显无趣了一些？谁还有其他建议？我提议，我觉得我们可以一起看我最爱的小青放映社。好，定了，我们跳舞。举办得非常成功，渐渐也被木瓜姐深深的吸引了，她爱上了丰满的木瓜姐。财务部门还有另外2位女同事，樱桃姐和西瓜姐。樱桃姐明显对渐渐有好感，但是渐渐的注意力都在木瓜上，都在木瓜姐身上，根本没有察觉。周末，渐渐约木瓜姐共进晚餐，不过木瓜姐爽约了。伤心的渐渐在回家的路上，正好遇上车子抛锚的木瓜姐。想到可以送木瓜姐回家，渐渐是心花怒放。为了缓解路上的尴尬气氛，他开始了尬聊。你猜我是喜欢小青还是喜欢你？你这是什么破问题？随便聊聊嘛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喜欢我啊？不对，再猜。2个人光顾着尬聊了，结果车子失控，一头撞上了野路。这真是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，行车不规范，亲人2行泪啊！这时渐渐听到了奄奄一息的野路祈求自己给他一个痛快，渐渐果断用刀割断了野路的喉咙，这可把木瓜姐吓得不轻。都喜欢什么？你和小青我都喜欢啊！变态啊！木瓜姐哪见过这么变态的人，那吓得是撒丫子就跑。渐渐想追上他，跟他解释，但是一不小心摔倒了，一刀戳中木瓜姐的木瓜。看着木瓜姐痛苦的样子，渐渐果断用刀结束了她的生命。回到家，渐渐跟猫狗说自己不小心杀了木瓜姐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如果你不想坐牢，就赶紧去把尸体处理掉，不然蹲了耗子，后果自行体会。好可怕！你还是去自首吧，你有精神疾病，肯定不会让你坐牢的。渐渐一琢磨，对呀，我有精神疾病，肯定不会坐牢啊。于是他决定去毁尸灭迹。渐渐把木瓜姐的尸体带回家处理，并把头颅保存在冰箱里。忽然，冰箱里木瓜姐的人头说话了：“药不能停，药不能停。”渐渐吓得赶紧吃了药，然后就坐在沙发上睡着了。睡着的渐渐梦到了他的童年。原来渐渐爸是个退役军人，性格暴躁。渐渐从小就喜欢和玩偶说话，这让爸爸很是生气，对渐渐拳脚相加，而妈妈就躲在角落看着，从不阻拦。这时渐渐醒来，环顾四周，他的家脏乱不堪，堆满了各种杂物和腐烂的食物，猫狗也不再说话。他打开冰箱，被鲜血淋漓的人头吓到，赶紧把所有的药都毁掉。原来整洁温馨的家只是他的幻想而已，他无法接受这残酷的现实。再一次醒来，渐渐的世界又恢复了往日的温馨，木瓜姐的人头又容光焕发，猫狗又可以说话，这才是渐渐熟悉的日常。很快，木瓜姐对渐渐提出了点小要求，她觉得一个人在冰箱里挺孤单的，所以想请渐渐给她找个伴儿。于是渐渐就来撩对她有好感的樱桃姐，2人约会过程中聊到了猫。由于2人都养猫，所以相谈甚欢。樱桃姐邀请渐渐饭后去自己家看看她养的猫，渐渐有些迟疑，估计是想干点别的什么事情，于是就带着樱桃姐去到了自己童年的住所。渐渐给樱桃姐讲起了她的悲惨童年。10几年前的某个夜晚，妈妈躺在床上说，她也能听到天使的声音。原来渐渐的精神分裂是家族遗传，
随着警笛声的逼近，医生近在咫尺。为了不被送进精神病院，妈妈打碎玻璃杯，打算自杀，喝到一半就筋疲力尽了。关键时刻，健健给了妈妈解脱，这在年幼的健健心中打下烙印。只要人受伤快不行了，他都觉得帮人快速解脱是一件正确的事。这就是为什么他要杀掉奄奄一息的野鹿和受伤的木瓜姐，因为他真的是觉得这是在帮助他们，是正确的行为。而此时姗姗来迟的警察只看到死去的妈妈和手里拿着玻璃的健健。说到这里，健健痛哭流涕，樱桃姐给了他深情一吻，这温暖的一吻让健健打消了杀死他的念头。樱桃姐的温暖让健健成为了世界上最幸福的男人，他甚至都决定忘记过去，重新开始做个好人了。但是回到家中的健健很快就被电视新闻拉回了现实。警方在树林里发现了木瓜姐的内脏，愤怒的警长在镜头前大声向健健宣战，吓得健健赶紧拿出木瓜姐的人头压压惊。就在这时，门铃突然响了起来，原来是樱桃姐。樱桃姐从人事资料里得知健健的住址，半夜来给健健送温暖。慌乱的健健出来时不小心把门锁了，于是让樱桃姐回去，自己则从天台进去。但不料樱桃姐是个开锁高手，于是误入健健家的樱桃姐一看这环境，立刻就被吓哭了，一个转身打算逃跑，却被伤心的健健拦住了出路。虽然健健很爱樱桃姐，但既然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，就只能有来无回了。于是樱桃姐的头颅就摆在了木瓜姐的旁边。过了几天，同事西瓜姐发现樱桃姐不见了，就跑到健健家找她。于是冰箱里又多了一个人头，家里会说话的东西多了起来，健健也几近崩溃。他跑去找心理医生聊，医生说没关系的，按时吃药就行。健健说除了没按时吃药，我还杀了人，而且还是3个。医生听着，一边稳住健健，一边偷偷报警。不料被健健发现，直接将医生绑了起来，带到了一个荒无人烟的地方，做一次不受干扰的心理治疗。医生告诉他，对于脑海里出现的声音不要听就好了。没想到这3言2语就解决了10年心理治疗都没能解决的问题。另一边，健健的男同事来到健健家里找寻樱桃、木瓜和西瓜3位姐姐的踪迹，刚开门就被屋内的景象恶心到吐，马上报警。很快，姗姗来迟的警察包围了健健的家，健健只能放过医生，从地下通道逃跑，无意中破坏了燃气管道，砰！泄漏的燃气引发了爆炸，在火灾之中，健健这次终于听了狗狗的话，结束了自己罪恶而又悲惨的一生。随后，天堂中猫与狗再次相遇，告别分离。其实每个人心中都有着恶魔与天使，每个人的每一次选择都是善与恶的较量。其实看到影片的后半段，我忽然发现自己已经开始思考猫嘴中说出的话到底是什么意思了。我甚至不知道应该赞同恶魔还是良知。很多时候我们很难定义善恶美丑，但能肯定的是，这2股力量一直在争斗，因为善恶本来就是一体，所以我们只能珍惜每一次选择的机会。好了，小青翻译社要打烊了，喜欢小青的客官还请点击订阅哦。如果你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评论和小青互动，我们不见不散哈，拜拜。